世界杯呢，最近踢得热火朝天。如果没有条件去卡塔尔，我们也可以去看直播。如果在家里也没法看，我们可以在车上看。现在我来告诉你，怎么在车里舒适的去看世界杯。首先，我们把前排副驾往前调整，座椅的腿托往前延伸，然后可以打开座椅按摩。理想同学，你好，打开座椅按摩。座椅按摩帮你打开全背舒展了。现在是冬天，天比较冷，在零下，我们也可以把座椅加热打开，这样就很舒适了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小桌板，小桌板的话，哎，对，这个车还有车载冰箱，饮料和水啊进行加热到合适的温度，哎，可以喝一杯暖暖的水。一杯水，然后一个小桌板，准备工作已经完成了。这样的话就可以很舒服的去看世界杯了。理想同学，嗨，打开后排娱乐屏。即将为你点亮后舱娱乐屏。一个电动打开的后排娱乐屏，这个是15.7英寸的3K 分辨率。我们把世界杯调出来。当然，我们现在看不了直播，我们现在可以看集锦或回放。忘记了，我要把这个坐姿再调整一下。这样就可以很舒适的看世界杯了。这个音响也是不错的，它是理想自研的7.3.4的音响，有21个扬声器。可惜啊，没有中国队，连日本、韩国这样的小国都进入16强了，为什么中国不能进呢？简直是太气愤了。